为南、为北、为山水，讲东、讲西、讲上记，欢迎收看《祖先有智慧》。欢迎收看《祖先有智慧》。哎哎，我就是吃饱收容的张作营，作营作营作营的，为您介绍老乔、小乔。做小地位，能讲能出名，这戏这人看，做伙学习台语文化，看景任何名。我是迄个真金唔惊火炼的张作营，来开放观众朋友口音来。喂，你好，请问你是？哎呦，我就是住哩吼，迄、那个清净农场的高丽菜。啊，高丽菜。高丽菜是菜，哪会讲话？大姐，哪奇怪？哎呦，系啊，干你大白菜的嘞，高丽菜。哎呦，那我是姓高啦，啊丽丽的丽啦，啊丽五彩的彩啦，高丽菜的啦。哦，他发音不标准。哦，住伫清净农场的高丽菜大姐，请问你要问的是什么哩？我要问吼。六月啦，啊六吼、哦、是数字的六啦吼、哦，啊你月吼、哦、是一种月亮的月啦。哦，老师，六月啦。好，来六月梦里真正水，龙君啊西做啊真古锥，话无通买真吃亏，做无阿娘阿你都唔知要安怎去。好，是唱歌，不是唱歌，是民谣嘞，不是音乐课，是好听嘞。哦，是我做派听的呀。好好好，来来来，这是六月，一只算讲是白话音哦，前两三是五六个六，啊那是文音是六合哦，六合啊是这个啊这个六曲兴旺啊，白话音六月雪哦，六月的露雪哦，哦六月火烧波哦，这种是六月啦吼。啊，这个月月是月娘、月光啊，这算白话音。那、是文音、读册音，就是明月、日月潭的日月，啊个月下老人。好，来六月，你来甲唱落去。好，六是四月，月是四月，四加四是八，八加一一九是一二七，一二七盖盖挂彩。哦，一二七加这个一一九是二四六，加有心，老师啊。好，来六月挂彩加有心啊，这个挂彩是白话音啊，那嘛讲过年啊嘛是吉日，啊那是文音叫盖月哦，盖月啊有人叫是种芥末，就是瓦萨米啊，其实不是哦，芥末诶瓦萨米。真正叫做山葵，哦，迄较贵，哦，啊，一般咱拢用芥末，是淡黄色的，哦，啊，佮有辣根，辣根，老师，辣根，不是我辣根，是吃的辣根，好不好？这个辣根也逆色，会变作叫做瓦萨米，哦，安尼听有无？看咱节目会增长智慧，哦，好来，这个六月挂彩加有心啊。到底什么意思？用讲的不傻傻，咱两个做回来看，微信啊！哈，你买青菜、高丽菜、花啊菜、啊根茎白菜、哎花啊菜，嘛有迄落食了会补血的红光菜。那买菜找我这搭就对了，全菜只要我这搭上盖水，不上盖便宜啦，对不对？好，来来来，今日买菜买菜买菜。安东哥啊罗。真是啊有啊注意，啊行过到菜市，啊菜哪叮当喜哟！你咧喜喜什么东西啊？哎，很欢喜啊！买买菜啊！来来来，打字打。头家我跟你讲，哎，我要煮个挂菜鸡，啊我哥哥鸡买好啊，啊剩个挂菜买无啦。挂菜哦，哦，你找我就对啊。然后我这台挂菜哦，专菜市啊，无像我这尼啊大大蕊个水，我这个有迄落迄落有机的啊，无农药的。上界重要的政府认定许可 CAS
安全肉品标示，就是我这打这打。有啊、哦，肉品标示哦。系啊系啊。我头家你讲了就好就好诶，但是今仔日我也无要买肉。好，唔是讲买肉的问题，是政府甲阮认定。政府认定的，吼，我们政府认定的，合格的，哦，肉质认证，对，安尼哦，俗俗卖就好啦。好，啊，无你今日挂菜，头家会变哪卖？好，啊，这粒拍火公司哦，一斤都要1000块嘞。1000块，这贵。好，啊，恁厝边头尾迄个可怜超市，嘛都要100块嘞。100块，头家啊，这我一个月的收入呢。我就看你安尼，咱是老主顾啊，无可能算你100块，100块唔免，对澳50块，哈，满免，满免，40块。嘛无效，30块，迄伤贵，20块无够交钱，我一袋安尼，老主顾算你10块就好啦，十块尔，嘿啦，十块，头家，阿哥，你讲的足好诶，是啊，阿哥我毋是老顾客，我只尔幼吧，我第一届来尔呢，好，你做下面，你不要先辞职，啊，你辞职就是老顾客啊，啊，我着算老顾客优惠福利啊，哦，真的吗？啊，你要变巧一个少年人啊，这大六斤，安尼，10块，10块咯，哦，头家。我总包对啊对啊，你做小月卡，你做工课。我今仔日嘛，敢那赚这10块尔。有好都好，安尼好。有缘有缘，好10块好，未歹。我的天哪！这都我的哦。啊，这袋都好你啊，好。啊，我要来收单，休困啊。啊，阿家叔来找我，白菜鱼啊，好。哎，头家感谢，感谢，感谢，感谢。哦，我这头家人足好诶，足多菜，敢那卖我10块尔啦。哦，进来看麦。哦，足多菜。哎，哈？这菜哪是烂的啦？哎呦，拢是烂的，拢是烂的！哎呦，好你刚才你这菜无咋糟，拄好提出来煮熟啦！哎，哎，啊这菜，这菜哪拢是糖啦？哎呦，哎呦，真正是人为挂菜，皆有心啦！哎，人讲俗米无好货，啊那好食都卖大地啊！这人为挂菜皆有心，这是咱台湾的俗语啊，嘛是咱农民的智慧啊！六月挂菜打发芽尔，免老可能有心嘞，老心乱个泥尾去啊。所以讲哦，这个姜是比喻，还是假有心啦、啊，吼、哦，假有心啦、啊，吼、哦，安尼听有无？有、嗯。老师，黄鼠狼给鸡拜年，对不对？不安好心言。哦，你给鸡拜年这样。花音怪怪的哦，哎，甲鸡拜年啦，安尼讲人听较有啦，哦，哎呀，哎，爱给鸡拜年，安尼听起来敢怪怪的。啊，讲到这，这什么人？高丽菜大姐。高丽菜大姐，有什么问题无？有啦，我是讲吼，迄个白白高丽菜吼，比较较好吃吼，也是迄种哦高山的高丽菜较好吃啦。吼，徛伫农民的立场是安尼啦，啊那菜拢好吃啦。啊，不过我住玻璃，我知影，你亲近农场遐哦，高冷蔬菜较冷，啊，高丽菜会较尖，哦，迄发出来尖尖啊，迄炒起来较嫩，啊，较甜，哦，啊，我个人是较爱食高山，啊，这是讲真的哦，唔是凊彩讲讲的哦，吼，有当时啊，我咪讲正经的吼，做事有智慧，咱下回继续甲看落去。人生在世间中，总有起起落落。时机若到，风云再起，乱世出英雄。